你是不是在体检之后拿着报告盯着肺结节3个字很焦虑，忍不住琢磨这结节到底多久变成癌症？从肺结节发展为肺癌又要经历多长时间？今天我就把肺结节的来龙去脉和发展规律一次性跟你讲清楚。首先我们要明确，肺结节其实是一个泛称，肺上所有的不平整的小疙瘩都可以叫肺结节。你不要一听肺结节就很慌，因为其中大多数都是良性的。这些良性结节到底是怎么来的？首先我们要知道，肺是由3亿个肺泡组成，空气里面的细菌、病毒、粉尘都会随着你的呼吸进入你的肺泡，而肺泡里面的免疫细胞会立刻上岗，把这些外面的东西像粉尘吃掉，要么跟它同归于尽。但是战斗之后，免疫细胞的尸体堆积如山，战场又没有彻底打扫干净，就会形成肺泡的疤痕钙化，就像是异物堆积的小垃圾场。这些就是良性结节，这类结节大概占所有肺结节的 90% 以上。很多时候只要你远离二手烟，吃点消炎药或者提高免疫力，下次复杂的时候就有可能被你的身体吸收了。就算有些良性结节一直在肺上也不要紧，就让它长100年也不会有什么大风大浪。真正需要警惕的是剩下的 10% 的恶性结节，它们的发展可能会经历，一开始可能只是肺某个角落的细胞突然癌变，躲在暗处猥琐发育，今天繁殖几个，明天又歇一歇，这个时候还不算肿瘤，顶多算不典型增生。而且这个阶段是可逆的，只要免疫细胞巡逻的时候仔细一点，就可以把这个癌细胞彻底消灭。要是这个癌细胞没有被发现，几年之后遇到某个契机，比如肺结节里面长出小血管供应养料，就会进入第2阶段原位癌，生长很迅速，而且也会明显加快。接着就是第3个阶段微浸润癌，这个时候肿瘤已经初具规模，结节大多数超过1厘米，就像刚出生的小病灶，只要早早发现并且切除，完全是可以根治的。到了第4个阶段，肿瘤就进入快速增长期，还有可能顺着你的血管、淋巴扩散到肺的以外，这个时候肿瘤的破坏力很强，单纯靠手术很难解决，往往需要配合化疗或者免疫治疗生物治疗等等。那么从第1个阶段到第4个阶段到底需要多久？其实没有固定答案，从第1个阶段到第2个阶段时间通常比较久，有些人甚至一辈子都不会进入，但一旦过了第2个阶段，发展的速度就快一些，而且和结节的形状大小有关系。比如8毫米的实性恶性结节可能3个月就长大，但是恶性的膜玻璃结节长得比较慢，有可能1年才有变化。那么会有人问，既然 90% 的肺癌早期表现为肺结节，那么发现恶性结节的时候直接切了不就可以彻底预防吗？其实不行，你要知道只有不到 10% 的结节是恶性的，而这 10% 里面的很多结节需要很多年才会变成肺癌。切结节哪怕是微创手术也是不小的创伤，要是一发现就切，很容易造成过度治疗。至于那些发现的肺结节到底怎么随访，可以参照我之前讲的肺结节随访的视频。